Hello， 各位观众朋友，大家好，欢迎收看《Go Go 讲好法》。今天的民族搞大家最爱的料理呢，要是有客家朋友在这边看到的话，应该会很回味无穷。就是吉利叶粉肠汤，台湾人啊都会讲西亚嘅吉利叶粉肠汤当原味，古时讲呢係講混土啊，身體感冒按疏鬆的時間，食下嘅當補哦。我們來看看要怎麼做。各位觀眾朋友，你看到這個粉腸可能會有點害怕，特別是女生做料理的時候，因為呢它在清洗上面沒有這麼簡單。不過你先把這個粉腸的客家話學起來，粉腸呢就是叫做粉腸。混炒，那我刚才呢，先用盐巴，或者是有些人用面粉来回的把它搓洗。这个冲水的客家话呢，就是叫做冲水，冲水。我要先把它穿烫一下，这样比较好切断。粉肠要先冲水洗干净，才能够接下来再处理。混炒要先冲水洗腔里。粉肠要先冲水洗腔里。好，现在把处理好粉肠，我们要放下去我们的汤锅里面，让它慢慢的熬煮。重点就是我们今天采的这个新鲜的吉叶，要把它放下去一起来炖煮。吉叶呢，不是只有荆棘可以吃，吉叶也很有营养价值哦。好，到底我们的吉叶粉肠汤好不好喝呢？请施志远来帮我们品尝看看喽。好吃，好吃吗？让我心脏快停止了。你是客家人吗？不是，不是，好，太棒了！我教你讲这个粉肠的客家话，好不好？粉肠呢，就是叫做混炒。混炒，混炒，混炒。对，讲得很好哎。Hello， 各位观众朋友们，今天我们做这道菜啊，其实没有这么简单，因为要前置作业，一个骰子，一个不小心没有耐心的话，煮出来味道就完全不一样喽。第一个呢，我们来看到的词就是我们今天做菜这个主角粉肠，混炒，混炒。第二个呢，就是来看到这个是冲水，冲水，冲水。第三个，来学到一整句话哦，来看就是粉肠要先冲水洗干净，粉肠要先冲水洗腔里，粉肠要先冲水洗腔里。这一步啊真的很重要。其实有时候洗完的时候手会有一点异味哦，所以这就是做菜的人的辛苦了。当然喽，记得要把今天学到的词多多复习。我们明天见了，拜拜。